妻子，每一天都对他忠实，是好是坏，变胖还是变瘦，都要爱护他，尊重他，陪他走遍想去的地方，彼此互相激励，共同成长。我愿意。于巧小五小姐，请问你愿意接受李家福先生作为你的丈夫，永远一起开心的玩电动，一起去健身房运动，彼此互相激励，共同成长，你愿意吗？健身房的部分呢，频率稍低一些，非常愿意。最爱的亲朋好友们都莅临到现场，要把所有人都聚集到这边，真的是非常难的一件事情。谢谢大家。Shoulder to shoulder, I'm playing a paddle in my room. It's forever me and you. Cause we come so far, and after all this time, I finally get to call you my wife. Two words keep playing in my head. Lucky me, I get to call me my best friend.Look at the stars high above. That's where we will go. 巧柔，距离那天我在校庆的草皮上告白时，已经过了11年了。朋友们经常会问说，怎么能够长跑那么久？我都回答，其实没什么困难，就很喜欢他。你是很了解我的人，在你的面前，我不需要假装自己。有时候比起五星级的餐点，我更喜欢跟你手牵着手逛着夜市。大家总是说我们好 match， 是天生一对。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我学会很多事情，学到最大一件事情就是你在我们平凡不过的日常中可以找到许许多多的快乐。 It doesn't make sense, so why should we stay? If you are with me, I
嘿，亲爱的，不知不觉呢，我们已经在一起快12年了，真的很惊人。那到现在，那些漫步在校园里面，仿佛都还是昨天。喜欢跟你一起听到好听的歌，再分享给彼此，也喜欢那些奇妙又微小的小事，就是这一些小事组成了你跟我。我要谢谢你总是用幽默感逗我开心，也谢谢你十几年来始终如一的好。 It doesn't make sense, so why should we stay? If you are 认识你之前，我从来不觉得我自己缺乏了什么，但有你的相伴之后，我就知道你是我缺乏的那一块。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十年，我们过得精彩又美好。接下来的几个十年，我希望都还能每天开心到睡不着，吃完你 Google Map 上标注的所有美食，一起打造属于我们的美好未来。Love you。The best love is the kind that awakens the soul and makes us reach for more. 谢谢你让我们彼此成为了更好的自己。我想我们很幸福拥有这种 best kind of love. 而爱呢，就是从我变成了我们。希望十年、20年，甚至70年后的我们，比现在还要再更幸福。一屋两人，三餐四季，是你。是我始终如一，爱你。